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橙子乐园。今天赛文奥特曼又来买食玩了。他看了看，选择了细菌小子的按钮。会出来什么好玩的食玩呢？哇哦，出现了！这是什么食玩？原来是海贼王主题的饮料食玩。这好像还是啫喱呢。太好了，又可以自己动手制作食玩了。赶紧回家和赛罗奥特曼一起制作食玩。回到家里，赛罗奥特曼已经等不及了。他看到有新的食玩，好开心啊！让我们一起来动手制作这款海贼王的食玩吧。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里面都有哪一些道具呢？有制作食玩的粉末材料包，这里面还有一个杯子，杯子上面有悬赏的图案，有娜美、三吉，还有尼可罗宾。先把水加到这个刻度尺的位置，加完水了，赛罗奥特曼拿来了一号粉末材料包，让我们先把一号材料包倒进去，然后再来搅拌一下，出现了好多蓝色的泡泡，这应该是苏打口味的粉末。让赛罗奥特曼来尝一下，哈哈，赛罗奥特曼喝到满嘴都是泡泡呢，是苏打口味的。赛文也来尝一下，哦，赛文也喝到满嘴泡泡。那接下来要把这杯饮料放到冰箱里面冷藏5到10分钟，拿出来之后它就变成了啫喱果冻，看上去软绵绵的。赛文奥特曼拿来了第二包绿色的粉末，把它加到果冻里面，然后再来搅拌一下。果冻上面的泡泡就会变成绿色。那我们的这个啫喱果冻饮料就做好了。来尝一下是什么味道呢？嗯，好香的甜瓜味啊！让赛罗奥特曼也来尝一口。太好吃了，夏天喝果冻最好了。那你们喜欢喝果冻饮料吗？更多更好玩的食玩玩具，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